相见而不能见，闭上眼，你的身影让我如此想念。相遇到的那一天，色彩如此鲜艳且温暖，不安和怯懦消失不见，你的温度让我勇敢，像个小动物一样蜷缩在你身边，且柔软。常常在想是什么让一切发生了改变，有备而来带着无限宠爱，准时到达接住那颗想要长大的心，不再离开，一起面对平淡和波澜。Falling in love， 整个世界那么甜，去实现没有实现的诺言。Falling in love， 两颗心好勇敢，去跋涉最远的山和明天。Falling in love。哎，这忙了一下午，饭都忘吃。行。谢谢啊。刚才守着我爸，没敢问，我怕他太担心了。你那个伤非要手术吗？手术肯定要手术，但还能再拖拖。还拖什么？既然非要手术，你早做早恢复啊！求事事情太多了，忙不过来。我呢是想着等中国公开赛结束以后，找小刘再谈谈。刚刚也没问你，这次检查老师老样子。我给你做个酒酿鸡蛋吧，你得补补营养。不用，我都该走了。这就走吗？你等我一下，我妈呀要给小六带点东西，你帮我带过去，我怕我拿她不收。不用，你留着给老师吃。她都有啊，你听话，快帮我称点，称好了。没事，你坐上。够了，够了。就这些了。我妈要是看着你把这些都带过去，一定会很开心的。你也知道，林阳从小在我们家半个儿子似的，父母的心意，你懂的哈。行，那你和师娘说，我一定带到了，让这臭小子吃干净，行吗？交给你了。走了，路上慢点啊。到了说一声。好。你带来的？别人送的，我吃不完就分你点儿。不许浪费，全部吃完，不然我揍你。知道了。我本来也不是一个浪费食物的人，从小穷怕了。那倒是。打算什么时候去见老师？
本来就身体不好，再听我说话，更要气出毛病。这是你嘱咐要的酒球台子，知道你是给英国准备的。你看，我挑的都是最好的。有心事啊？你什么时候回去啊？一看就是吵架了。你没什么谈恋爱的经验吧？吵个架把你慌的。想当年我第一次谈女朋友的时候，那第一次吵架，我也挺慌的。当时以为马上要分手了，没戏唱了。但是后来我才发现，这两个人在一起就没有不吵架的。这不吵架的关系它就不健康，感情越吵越好。哎，我今天喝酒了，没心情送你，给你交代假吧。那我今天睡你这儿，反正你吵架没人来找你。怎么回事？男朋友回来了还不高兴啊？总不至于回来两个人就吵架了吧？啊，真的啊？哎，他不是昨天夜里的航班才到的吗？你们俩这吵架的速度简直也太快了吧！我没心情跟你斗贫。我今天不是跟家里人出去扫墓了吗？碰到他了，他就跟我妈说了几句话，然后他不太高兴，然后我等了他一晚上电话都没给我打过来。那你就给他打过去呗。我不想打，那我还委屈，我还生气呢，凭什么他不能先低头啊？还杠上了你们俩。我明天就要去集训基地了，我本来想的是今天晚上跟他一起吃个饭的，全泡汤。哎，他不是要去参加那个中国公开赛吗？这你们两个，一个集训，一个打比赛，又要1、2个月见不到了吧？哎，
这和跨国恋有什么区别呀？这恋爱让你谈的，看不见摸不着的，天天跟对着空气一样，真没劲。说话呀！我说什么呀？你这劝分不劝和的。那我虽然生气，但是也没有多大矛盾，好吧？哎呀，好啦好啦，知道啦。那小果果，你要加油啊！我不跟你说了，我得睡觉了。行了，别瞎想了，早点睡觉吧。拜拜。晚安。几点了5点半。5点半，该起床了。睡不着就去人家楼下蹲着嘛，买个早点，说2句软话。男人嘛，你不睡床让给我了啊？林姐，放这儿。好。哎，怎么这么急呀？我该走了。训练要紧，身体健康才是本钱哦。知道啦。2个月后见。行，等我回来。走了，好好的啊。哎，有没有校车啊？俱乐部的车来接我。小果怎么还没来啊？应该快来了吧？哎，小果来了。小果，哎，你不是说你男朋友回来晚点回去吗？怎么还让我们来接你啊？他临时有事。哎，那他不知道你集训就是2个月呀？你帮我拿一下。哦，好。你看。好，小好。好。您好，帮忙开下门。哎，这好吃，你尝尝。来，别香。好，谢谢。当口啊。我不吃了，谢谢。这次我们集训赶上斯诺克的中国公开赛，看不成他们比赛了。哎，为什么林逸瑶没参加去年的中国公开赛啊？
没说。啊，好可惜啊！哎，我觉得他去年要是参加的话，排名绝对不比蒋阳低。那也难说。江阳状态一直也挺好。哎，我们再来一块，谢谢。醒了吗？想和你说话。到了。服务区到了啊，大家下车可以活动活动。不下去了啊。没吃早饭的，那边的餐厅里有。师傅几点开呀？30分钟以后。哦，好的，好的。哎，你怎么不下车啊？我出门前在家吃过了，我就懒得动了。哦，那我们就不关了，你帮我看着点，我待会儿就回来。行。啊，哎。喂，还生我气呢？我在你家小区呢，给你带了早饭。睡醒了的话，就出来吃一口。我也不着急。等睡饱了再说，我等你。我不在家了，封闭训练嘛，我现在都出省了。谁让你昨天晚上不找我？我今天一生气，就决定早上走，不然还能见一面。你快点说话嘛，一会儿就有人来了，不方便打电话了。回来说一声，想你了。就这样，我先回去了。我以为人生就是苦乐参半，对点眼泪，对点甜，平淡过一天，兴奋时也要过一天。我以为爱情就是没有答案，放天野或放天野，能见面见面，该翻篇就翻篇。要怎么说你才懂？听懂、弄懂、感动，还是懵懵懂懂？要怎么要你等再等？
看车啊？有没有喜欢的？有什么特别推荐吗？这个双缸微型发动机啊，1868cc，离地680，哇，帅！能试一下吗？啊，能。你等着。顺便帮我拿个水吧，谢谢。没问题。吃点吧。不要了，谢谢。喂，我，你老爸，没什么大事儿。昨天跟你妈拌了几句嘴，她一晚上没理我，我这不怕她气坏了自己吗？所以让你跟她打个电话，让她出去逛逛街。啊，钱我出，吃点好的啊，就这个事儿。行，好，挂了。我吧，没给孙子洗袜子，天天洗，偏偏昨天犯懒不想洗了，结果被老婆骂了个狗血淋头，我没忍住，跟他顶了几句。现在回头想想，不就洗个袜子吗？还是自己孙子的，一口气的事儿。确实是一口气的事。你们集训时间这么长，为什么不在家多待一天呢？出去玩玩。做运动员多辛苦啊，难得有个假期。师傅，我突然想起来，我有东西落家里了，我得回去取一下。我行李箱还有球杆，您就让文潇帮我放宿舍就行。你们回来了？不了，你怎么走啊？我打车，您不用管我。给你借件衣服，今天就个人。见姑娘啊？相亲认识的，去年刚离婚那个姑娘，人很不错，见过2次。要顺利的话，哥比你早结婚。不想谈朋友了，累。昨晚看你那样，我都替你累。这哄姑娘呢？你要相亲就赶紧去，别迟到了，让姑娘等不好。劝你的话还没说完呢。这2个人谈朋友啊，一开始肯定是有滤镜的，怎么看怎么好。这时间长了，保护膜没了，那好的坏的都得适应。这方面，你哥有经验，我来告诉你。看你昨晚那样，就知道你这方面真的不灵通。坐立难安的，搞得我一宿没睡好。看我这黑眼圈，下次再也不睡这。走了，赶紧走吧你。孙阳，哎，把装修盯好了，我睡会儿啊。好嘞。哎，喂，哥。哎，小东啊，到家了吗？啊，到了，昨天就到了。哎，陪我玩一下，陪我玩。啊，你想玩这个啊？打完电话了陪你玩，好不好？那你要快点来陪我玩。
哥，你刚说哪儿了？我想说的是，如果你女儿最近没空带的话，可以送到我这里来，我帮你带几天。你带不了，甘蔗可闹腾了。再说你这不是刚从国外回来吗？哪有空照顾她？主要是我女朋友喜欢小优。你要是没空带的话，就送过来吧，让你嫂子高兴高兴。原来是要用我女儿来哄嫂子呀！你俩自己生一个不就得了？别放鸽子了。是我放了人家鸽子，让他们先过去。跟你闺女问好，我先过来。不是集训去了吗？怕你心里一直不痛快，影响比赛。我过来看你一眼，我就走。知道心疼我了。我心疼你，你也不心疼我呀。就算你不过来找我，我今天晚上也会再开车去找你。花言巧语，受不了和你吵架。昨天晚上一晚上没睡着，本来是想昨天晚上就去找你的，但是又怕说错话让你不开心，所以才决定今天早上，想今天早上当面道歉。我昨天跟我姐争了2次，都是在说你的事儿，结果你还凶我，凶得莫名其妙。看着烦，孟小冬他那小子，我跟他没有关系，你不是知道的吗？程岩当着你的面，连话都没跟我说，你提了几次？你不，今晚几点回去？没有具体时间，今天晚上就行。那还早。问你个问题，是谁跟我说自己特别好哄，只要买点好吃的就能哄回来？跟我想给你拿樱桃，喊你名字都不回头，脾气不小啊。没锁门，没人会进来。见面就这样2个多月没见了，要是还是不想这样，你就该考虑是不是该换个男朋友了。对了，给你看个东西。有指针啊？什么呀 ？fruit， 小水果，小果实，小果。
都是你。你都没跟我说过。现在不是和你说了吗？当初带他，是因为一直飘着，人生没什么方向，所以没有指针。做他的人还开过玩笑，说当以后有了心上人，就把他的名字放上去。你什么时候弄的呀？你走了之后，演出那会儿，当时那人还问我 ，Frulet 是不是女儿的名字？那你怎么说的？我说，女儿没这待遇，老婆才有。等我一会儿，还好没丢。尝尝。怎么样？好甜啊！不用客气。从来没跟你客气。所以，你昨天跟我不高兴，只是因为那个？哪个？怎么？连自己前男友名字都记不住了？他不是我前男友，不是，真不是。他真的不是我前男友，骗人是小狗。好了，我知道了。你干嘛去？再给你找点好吃的。林阳，你有没有创意？永远只有这一招。做梦了？你怎么知道？看你笑来着。我居然都梦到你在河西的小公寓。那个公寓退租了，下次再去，只有住酒店了。哦。其实，你在那边最自由，是不是？昨天看你进茶的时候，感觉都不是你了。其实，在那边也不是我。当初出国留学，是因为觉得工作无聊，没什么追求，想着再读几年书，能把眼界打开一些。其实我一直想打比赛，只不过过不了自尊心那关，就一直让自己飘着。好了，
该起床了。不要，再抱一会儿。弟妹，少见啊。要不你们先聊，我楼下等你。拜拜。自己追回来的呀？你小子开窍挺快啊。我的事少打听。要送他。你小子没良心，亏我相亲完一刻都没戏就把你车给开回来了。钥匙。新车第一趟就送女朋友，好兆头啊！谢了。对了，相亲怎么样？正好想跟你说，你还是等我回来再说吧。我要先送他，等我回来啊。几点回来？7、8个小时吧，来回。半夜2点，早点回来上课。没时间听还问什么问？嫂子，哎，我刚看那边，你们这真挺大的。是啊，比当初地下室的那个大多了。你去过北城没有？就是我训练的地方。我觉得这加起来比北城还能大一点呢。没，跟杨哥一回来就整天在这待着，杨哥没说带我去，我也不敢问。辛苦你了，有机会我带你去北城逛逛呗。行。杨哥，走了。行，走，再见。走了。新车啊？都不认识路了吧？和过去变化还挺大。有导航。那我祝你这次回来，直接一站登顶。接你接。但还是要小心哦，有我哥和江阳在。都是老对手了，怕什么？我回个消息。现在几点？天都黑了。哎，好像是林林姐，她也刚到。你跟我说的，你跟我说让我给你送东西，你在训练，电话不接，你有理啊？我觉得你们东兴城的人感情都好好呀，像亲兄弟姐妹一样。像我们北城，完全就是俱乐部式的管理，优胜劣汰，学员式，教练也是。我也想说，今天你能不能道个歉啊？你说，结婚以后是不是吵架会很多呀？我有一个嫂子，她坐月子的时候呢，正好赶上我放寒假，所以那会儿我就老在他们家待着。那个时候我每天看他们从谁换尿布，奶粉吃什么，一直吵到嫂子以后是不是要出去工作。我这个嫂子经济独立，人也独立，所以在月子里就把离婚协议书写好了，抱着孩子就走了。我们家也是，小时候听我姐说，我妈妈跟她前夫老是吵架，所以我就觉得结婚特别可怕。
每个人都不一样。可是你说，为什么一定要结婚呢？如果一直不结婚，感情好的话就在一起，感情不好，结婚也没有意义，是不是？你想过这个问题吗？想过。我的话，只要是你就好。而且不是说过了吗？按照你的节奏来，我来迁就你。总教练，来了。家里有点事儿，来晚了。小东啊，送他们俱乐部的9球选手过来的，不放心，跟我聊了一会儿。哎，你俩不认识吗？交流交流啊。这次林依林是女子9球的负责人。听说了。你们北城的人我都熟，有什么事让他们直接找我吧。好。那我先走了，一会儿开会。去吧。哎，你跟他熟啊？从小就认识，还不放心啊？他有经验又负责，交给他做就好了。放心。那我先走了，我也去开会。您别客气，下次我再来。好，再见啊。嗯。江阳车牌号多少？喂，怎么了，六哥？你碰到江阳了？我好像在训练基地就看到他的车了。那就好，我以为你出什么事儿了呢。你可是从来都不关心外人的。好了好了。浪费一个冬天，涂鸦属于我们的假期，去山上看云，去海边散步，追着日出日落，挥霍一段时光，留出属于人生的意义。